大家有没有长期的慢性咳嗽？今天我来告诉你5种导致你咳嗽反反复复好不了的根本原因和应对方法。第一种，长期莫名其妙的干咳，白天没事儿，一到晚上就控制不住的咳嗽，做了肺 CT 也查不出什么问题，或者有一点肺结节，医生也说跟咳嗽没有关系，这时候可能是咳嗽变异性哮喘，尤其是现在这种冷天刺激的时候尤其明显。如果本身有过敏性鼻炎的话，更可能是这种咳嗽。这个需要去呼吸科做一个呼出去一氧化氮的检查，明确诊断之后，需要使用一些激素类的雾化吸入剂，比如布地奈的福莫特罗吸入剂、沙美特罗替卡松吸入剂之类的。第二种，感冒发烧之后咳嗽就千言不愈，也是肺 CT 什么都做了，都没发现什么问题。这种很可能是因为最近流行的支原体感染之后的感染后咳嗽。这种咳嗽有的人甚至会咳2个月左右，它是因为免疫系统跟病菌作战之后的呼吸道上皮的损伤，导致神经末梢暴露，外界稍微刺激一下就会引起剧烈的咳嗽。虽然它是一种自限性疾病也就是上皮细胞修复之后自然而然会好的，但架不住一直咳嗽非常影响日常生活。像这种咳嗽呢，就别再继续吃抗生素、抗感染啦，可以用右美沙芬这类中枢镇咳药，或者传统的中成药吉之糖浆，适用于这种外感风热导致的咳嗽痰多，起到清热化痰、宣肺止咳的作用，并且它不含罂粟壳，没有成瘾性，比较安全。第三种，不管白天晚上，坐着就没事儿，只要躺着就容易咳嗽，查了呼出气一氧化氮也没有问题，在呼吸科反反复复看好几年也没看好，这时候要注意自己是不是经常吃完饭之后反酸水，因为这种躺着的咳嗽很可能是胃食管反流病引起的，需要去消化科做胃镜检查来明确，可能需要吃抑酸药、奥美拉唑、兰索拉唑之类的才能管用，一味的吃止咳药是没有用的。第四种，总感觉喉咙里有东西，用力咳也能咳出来白色的痰，但总感觉咳不干净，各种检查做完了也都没发现问题，这时候要考虑是上气道咳嗽综合征，就是因为鼻炎鼻窦炎鼻子里面有很多分泌物，它倒流到嗓子里面引起咳嗽，还不容易咳出来。这种可以去耳鼻喉科做鼻咽镜，直观的看到黏膜所谓的鹅卵石样改变，就确诊啦，是一些抗组胺药，比如氯雷他定会有比较好的效果。第五种，如果是每年冬天都咳嗽，咳嗽超过3个月以上，咳嗽的时候呢有白色的黏痰，连续2年以上都这样，那就还需要考虑是慢性支气管炎。这个病如果不及时注意后面可能会发展成慢性阻塞性肺疾病，走2步就喘不上气儿，很麻烦。但它并没有什么根治的药物，主要是靠戒烟、避免雾霾粉尘、增强体质、预防感染这些日常生活的措施。最后，如果你不是以上5种原因还需要注意自己的降烟药是不是某某普利，它们可能会引起干咳的。这几种咳嗽的原因，我给大家分清楚了吗？